宜兰九寮溪步道，破挡溪也是九寮溪由雪山山脉流下的溪水汇聚而成，溪水清澈如冷泉，步道傍溪而行，终年温暖潮湿，水量充沛，溪水清澈，水温近乎冷泉，流经多处断层，形成宏伟壮观的飞瀑。霍云桥，八杠桥。霍云桥很美。等一下就会看到戈壩瀑布了。瀑布从天而降，所以又叫做挂在山间的瀑布。挂在山间的瀑布美呀。之后我们去长皮湖风景区，景色优美。官渡、天母、二湖搬出游，友谊永固，期待再相会。